跑吧十一最新路透，沙溢说周深是贵州的骄傲，范丞丞说周深是贵州的百灵鸟，郑恺说周深是贵州的小骄傲。贵州人的骄傲，这是贵州的百灵鸟，这是贵州的贵州小骄傲。周深、马天宇、黄奕、孟子义、李晨、杨颖、白鹿、范丞丞，晚上看他们的衣服更有感觉呢，这些都是新官啊，也就是说代拍手里的存货还是有的，陆陆续续都会释放出来。范丞丞抱住了周深，不知道这是做什么游戏呢？周深最新九宫格出炉，这也算半个新官啊。